那边看电流啊，电流有没有变动？20。转一下。化掉了，开始化了。对着就开始化了。这个太快了，现在化流很快，别小的吧。一旦化了就效果了。16点几。我打小的。我他满天飞。这个可看量很高啊。这个可看量很高啊。他妈的，他这个其实是什么材质的？生铁的。生铁。跟我们那铁生的一烧的一模一样。可看量很高。三锅了，那个石墨，刚才那个石墨的拿过来。那边是石墨的锅，我们锅拿过来锅。你们是锅啊？石墨锅的，不是那个。哎，我当时有上分享这个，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，那是右边的。要放电吗？这样一点吧。放电吗？那边？不管它，你不管它的。啊？你不用管它。不用管它，我打火不打火。不会关。关了。好，你放下电吧。